猫大人，猫大人，握个手吧，我们以后就是好朋友了。你理理我呀！哎，你怎么打狗呢？我不臭啊，你找着拿开闻闻，我可香了，我大前天才洗的澡呢。答应我吧，做好朋友吧，别打我了，我真的很可怜，你看看我多孤独，只能跟被子玩。你打我，我就舔你的手。哎，我舔你的爪子。你怕了吧？大作战！我也是宝贝呢，快摸摸我呀，主人！难道我不萌吗？哟呼，谁还不是个宝宝来着？主人，快疼爱我，亲亲我，给上面的狗看看，什么才叫真正的宝贝？主人，我爱你哦，我们要相亲相爱一辈子，永远不分离。留胡子的好处就是猫咪更愿意亲近你，跟你玩耍了。嗯，这胡子不错，给我摸摸爪子正合适。很好，不愧是专门伺候我们猫族的奴隶，我很满意。现在很多人一言不合不打架了，他们选择大舞。来呀，比呀，放肆舞动啊，看谁才是广场舞之霸王一号。